不管你是自己的体验也好，还是说听到有这个说法也好，有人说啊，如果身边有一个人打哈欠，那么周围的人呢，也可能开始不约而同的打哈欠，这就特别像是传染病一样啊。难道打哈欠真的会传染吗？然后呢，我们可能会看到一些说法，说生物学家告诉我们啊，打哈欠真的会传染。如果这个叫传染的话，那么传染性还不低啊！不仅仅是你看到别人打哈欠，你就想打一个，也许你只是看到了哈欠这两个字啊，就想打一个，或者说是听见了打哈欠的声音，也或者说啊，就像我们刚才这样，我们仅仅是在谈论打哈欠，你就想打一个。你现在有没有想打一个的意思啊？我先打一个为敬啊，而且呢，这个传染性呢还不低，还很广啊。传染性呢不仅仅是在人和人之间发生，而且还有猫猫啊、狗狗的啊，看到人们打哈欠，它们也会跟着打一个。也就是说啊，还会传染给猫和狗。看来啊，是一个人畜共患的哈欠了。为什么哈欠会传染呢？你也许在网上啊可以找到许多的说法啊。来解释这种现象的啊，有生理学的解释，有心理学的解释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读一篇文章，它是采访了一名生物学家的文章，发表在《Science 周刊》上。我们来看看啊，他是怎么说的。这篇文章解决了我之前的许多的疑问，所以就推荐给大家一起来看一看啊。我首先预警一下啊，我们在谈论这件事的时候啊，我们都可能会面临着多次打哈欠的风险。除了我需要忍一下啊，因为我要给大家读文章嘛。你们其他人啊，想打就尽管打吧，应该对身体没啥坏处的。文章的题目呢是为什么打哈欠会传染？在各种动物中，进化生物学家安德鲁·盖洛普解释了为什么我们会追随别人打哈欠。这张照片啊，是一个多么可爱的猫啊，一只打哈欠的猫。我看到它呢，也想打一个了。仅仅看到别人打哈欠，就引起我们许多人张开我们的嘴巴来模仿。我们并不是唯一的，其他社会性动物，如黑猩猩和狮子，也可以捕捉到所谓的传染性打哈欠。很可能所有的脊椎动物都会自发打哈欠来调节体内的过程。打哈欠呢，可能出现在有颌鱼类的进化过程当中，那是大约在400万，也就是4亿年前。当然了，没有颌的动物是没有办法打哈欠的，是吧？安德鲁·盖洛普说，他是纽约州立大学理工学院的进化生物学家，他花了好多年的时间，试图弄清楚我们为什么要打哈欠。在本月发表在《动物行为》杂志上的一篇文章中，他报告了一些证据，说明传染性哈欠可能已经进化到可以保护我们的安全。科学杂志与盖洛普聊了聊，为什么打哈欠无处不在，而且很有用。本次访谈经过编辑，这样可以更清楚一些，而且长度合适。第一个问题，首先让我们解决一个长期存在的传说：打哈欠会增加血氧水平吗？回答不可以。尽管人们继续相信，但研究已经明确地测试了这一假设。结果得出的结论是，呼吸和打哈欠是由不同的机制所控制的。例如，这里有非常有趣的打哈欠案例。对海洋哺乳动物来说，打哈欠是发生在动物淹没在水下的时候的，因此没有呼吸作用。是的啊，这个说法呢，还真的是我以前一直听到有人是这么解释的，看来是一个误解。第二个问题，那么打哈欠实际上对身体有什么用呢？回答：打哈欠呢是一种相当复杂的反射，它的触发是各种背景和神经生理变化的作用，它主要发生在状态变化期间，通常在睡眠和清醒这两个状态转变之后。
有研究表明，打哈欠是随着大脑皮层被唤醒的增加而开始的，所以打哈欠本身可能具有促进警觉性的作用。越来越多的研究表明，打哈欠是由大脑温度升高引发的。我进行了许多研究，对此进行了测试，在人类、非人类哺乳动物，甚至鸟类中都测试过。问：这些研究说明了什么？回答：这些研究说明，我们可以可靠地操纵打哈欠的频率，通过改变环境温度以及个人的大脑和身体温度来实现的。在大鼠中，我们进行的研究表明，大脑温度的升高很可靠地触发了打哈欠，并且打哈欠过后呢，是脑温的降低。问：所有的动物打哈欠的方式都一样吗？回答：我们做了一些大规模的比较研究，记录了打哈欠的持续时间，是针对100多种哺乳动物和鸟类的。我们发现，即使在控制动物体型的大小，也有一个非常强的正相关关系，那就是动物打哈欠的时间长短与动物大脑的大小和复杂性相关。也就是说大脑越大越复杂，打哈欠持续的时间呢就越长。问：打哈欠最奇怪的事情之一是它可能传染，所有动物都会打哈欠吗？回答：我们一直在谈论自发的打哈欠，到目前为止，这些都是内在的生理驱动的。传染性打哈欠是通过看到或者是听到他人打哈欠而引起的，它们只能在高度社会化的物种中被记录下来，包括人类。这有很大的可变性，在个体之间的反应中，有些个体非常容易受打哈欠传染，而另外一些个体则不然。所以这紧接着的一个问题呢那就是什么原因导致了这种可变性呢？回答是一些研究表明，同理心的个体差异可能有助于这种反应的差异。如果我们看到有人打哈欠，并且反射性的触发了我们体内的相同反应，这可能是共鸣过程的一种基本指标。然而，其他研究未能显示这种关系。我认为这方面的专家仍然没有定论。这其实谈论的呢，还是生理学和心理学的问题还不能够算是进化生物学的问题。那么，为什么我们会打哈欠呢？当我们看到别人打哈欠的时候，回答是传染性打哈欠可能已经进化到同步群体行为。打哈欠经常集中在一天的特定时间，吻合着过渡和活动。它也可能已经发展到增加一个群体内部的警惕性。基本原理是，如果打哈欠是一个指标，反映一个人正在经历清醒状态减弱，那么看到另外一个人打哈欠，可能会反过来增加这个观察者的警惕性，来补偿打哈欠者的低警惕性，然后传播到整个群体的传染性哈欠可能会提高整个群体的警惕性。我去年进行了一项研究，对此进行了测试。我们向人们展示了一系列图像，其中包括具有威胁性的刺激，有蛇的图像，还有非威胁性刺激，用青蛙的图像。即使他们挑选这些图像的速度有多快，让他们看到人们打哈欠或者是用其他方式移动嘴巴的视频之后，在看到其他人打哈欠后，他们识别和检测出蛇的能力也就是有威胁性的刺激迅速提高。然而在观察到打哈欠之后呢，青蛙的检测不受影响。最后一个问题是特别有意思的问是你整天都在读写想着打哈欠，你因此而哈欠连天吗？回答是，当我第一次开始研究这个主题时，我是打了很多哈欠的。我在阅读文献、做笔记和写论文时，我发现我是一个劲儿的打哈欠。但随着时间的流失，我开始习惯了这些影响，我仍然会打哈欠，在社交互动过程中。
但我看到这些刺激用于实验室中的，那就不再产生这种效果了。好，这篇文章呢我们就读完了，不知道你打了几个哈欠了啊？不妨告诉我们大家。我是复旦赵斌，谢谢你的关注，再见。